这波疫情也冲击到农渔民还有相关经营者，农委会争取了追加纾困预算，将比较去年发放农渔民的生活补贴，并提供农业纾困贷款还有利息补贴。不过有渔民也认为申请办法资讯不明，希望能够获得更多的资讯来源。农委会指出，农业纾困作业在防疫避免临柜申请，农民生活津贴10000元，4号就直接汇入农民账户。此外，符合108年度农业以外所得未达50万元的排补条件，且未请领其他机关性质相同的补贴，就可以为农业纾困对象。但此一政策推出之后，偏乡地区的渔民觉得希望能够获得补助。这个时候。要怎样我说啊，都没人去抓啊，没有人开了，对啊，餐厅都没有开，还抓的东西都冷冻，所以现在就没有抓，对啊，没办法啊，怎么办。由于疫情的关系，在地餐厅业者都未营业，渔民连带受到波及。渔获上岸之后，法人问津无处可销，光是这个月经济损失惨重。哦，损失蛮大的，因为一些餐厅都没有开，他们抓上来的渔获也没地方卖，只能自己吃。啊，平常一天都还有3000、5000、5000、6000块的收入，现在几乎都没有收入了。上个月20号开始，县府。就是有这疫情在公布的时候，我们这边的餐厅民宿都开始自主歇业这样子，啊，歇下去，渔民抓上来的渔获都没有地方卖。目前资讯是还不晓得，像昨天民众在问，我也是问渔会说等公文下来才有办法跟我们讲实际的办理办法这样子。纾困4.0的相关办法虽然从宽从速，不过又有各项纾困办法条件限制复杂，偏远地区渔民资讯获得不明确，再加上有些高龄渔民是有看没有懂，因此也希望渔业单位可以将纾困及补助的资讯能够更口语化的详加说明，避免渔民最后反而成为防疫纾困的孤儿。记者林杰，寿丰乡采访报道。